台湾的总体面积并不是特别大，所以如果要把整个台湾岛当作是一个规划，并不会太难。各位可以看到许多面积很大的国家，超大型的国家，可能一个国家公园就要半个台湾的大小，或者是有一些生态公园，光是面积就同等于1/3个台湾，1/4个台湾。我们在座谈会的过程当中，不断的跟选民朋友们报告过了，打造台湾成为一座生态岛屿，参考新加坡花园城市的规划系统，我们可以从西屯、从南屯先来做示范。一个花园城市可以让人民百姓在良好的生活氛围当中学习、工作。一个良好的生活环境会带给大家良好的健康、良好的心态、良好的一切。那么如何打造这个良好，就是国家应该做的事情。陈志斌说过了，以新加坡花园城市来作为范本，打造属于我们自己的花园国家，但是全台湾要一起做是不切实际的。我们可以从台中开始，从西屯跟南屯来作为起跑线，先把这2个行政区打造得完美，就像是一个休闲度假中心。我们要发展台湾成为休闲岛屿、观光岛屿、科技岛屿与娱乐岛屿，要结合这4个面向。我们要来追求的是绿化覆盖率75%，全台湾绿化的覆盖率75%，这是我们的目标。但是呢，西屯跟南屯，我们要打造99%的绿化覆盖率，让西屯跟南屯成为花园行政区，全面覆盖，用适合中台湾栽种的植物，用中台湾的气候跟地理还有土壤，可以良好生存，也不需要花太多精神去照顾的植栽，全面建设城市美学。出门即度假，劳动即奉献，返家即休养，这3个面向，我们要怎么做？我们其实现在就可以让西屯跟南屯成为全台湾行政区的范本。陈志斌当立法委员，我要为大家在中央争取这些事情，美梦成真。我们由小而大，由小而广，由小而起，由小而发。不要小看我们西南屯，就2个区域，但只要我们在这2个区域做得好，全台湾可以依照同样的模式，我们只需要复制再复制，让每一个行政区都像西屯、都像南屯一样美丽，打造台湾成为一座超级大型的国际级的森林公园。我们住在台湾，就像住在森林公园一样，有良好的空气、良好的教育，我们有良好的居住环境，我们有良好的商业发展。最重要的是，当台湾发展成为一座观光岛、娱乐岛的时候，我们还可以赚全世界的外汇。我们要把全世界的钱都赚到台湾来。我们要吸引来自世界各地的观光客到台湾来观光。旅游观光是全世界跨国境的超大型产业。
旅游发展是台湾未来必须要走的一条重要道路，但是不能只是光靠着补助，内需补助只会钝化观光从业人员的能力、思维。过度的内需补助只会让我们的观光停滞不成长。我们都知道，你给人家一条鱼，不如教他钓鱼。台湾要发展观光，我们要先全面的提升观光从业人员的素质，不管在知识上、想法上、语言上，还有作为上，都必须同步。我不止在一次的座谈会跟我的选民们说过，我们要赚外国观光客的钱，我们的观光人才语言能力到哪里？我请问各位，你要赚美国人的钱，你敢会晓讲英语？你要赚日本人的钱，日文你讲了好不？你要赚世界各地的观光财，请问我们的观光人员扪心自问，我们自己问自己，我们的外语能力什么标准？大家心来有数。印度在崛起，也许有一天很多印度的观光客到台湾来。印度已经是一个经济快速在崛起的国家，我们有多少人懂印度语？东南亚东协10国，我们不要讲经济架构已经到10+6了 ，RCEP 这都很高等了。我们讲印太，我们讲北亚，我们到底准备了多少属于我们自己的筹码来迎接来自世界各地的观光客？人家为什么要到台湾来？我们说我们要争取外国的观光客，我们要争取外汇，我们凭什么？不是凭我们的热情就可以了，不是凭我们说台湾人好客就可以了，不是凭说我们台湾最美的风景是人这样就可以。我们要有硬体跟软体同步的设施要发展，我们要有那些外国观光客非得来台湾才能看得到的美景，我们要有那些让外国观光客非得到我们中华民国来才能感受到我们的人文素养，到底我们有没有这一些？不是说干那表面就可以啊，好，咱的底要知啊。我们的底，我们的骨子里，我们的内涵，我们到底有什么？一个国家要发展，不是看表象，一定要很深沉的进入到内心。就像我们在一场又一场的座谈会，不断跟各位讲，为什么陈志斌投入选举，不吵不闹不争执，我讲理念，讲路数，我讲想法，这就是内心世界。我们要发展台湾观光，我们要发展台湾成为世界级的森林公园，我们要先从良好环境做起。良好环境的根本是什么？就是人，就是人的素质、人的心态。你在想啥最重要的，你会做啥物最重要的。到底我今仔日问各位，你敢有愿意为咱的国家加费一寡心思？你敢有愿意为着咱的台湾加费一寡心思？咱把环境变扫好前去，环境要干净，有好的环境就有好的生活嘛，有好的生活你就有好的思维跟想法，会一个一个、一层一层、一段一段的一直往上。我们要做的是这些。陈志斌投入立法委员选举，我们不批评任何人，我们不批评过去别人所做的一切，我们也不批评跟我们同时参加立法委员选举的其他候选人。我们的社会需要的不再是批评，我们需要鼓励性的话语、鼓舞性的话语、正面的能量、正向的思维。我们需要完全走一条
真真正正的我们的台湾大道。环境不要忽略了，我们都能做，不要小看自己的力量哦。我们从今天开始，我们好好的把我们的周边环境做好，好好的在乎我们的生活领域，我们的生活周遭，然后把陈志斌送到立法院。我要去争取用新加坡的模式，你们去过新加坡知道，它虽然小，它是个花园国家，国家的绿化指数很高，越多的树木植栽，空气品质就会更好。这个很简单的道理，我们能这样做，为什么我们不做？我们明明做得到，我们为什么不做？因为过去国家在空转，社会在对立，政治在恶斗。今天不要再国家空转了，不要再社会对立了，也不要再政治恶斗了。2020年，我们投票给无党籍的立法委员参选人陈志斌，我们一起来改变台湾，提升台湾，我们让台湾成为地球上最闪亮的一个岛屿，最绽放光芒的星星。